白萝卜切块加冰糖，再厉害的咳嗽也不怕。关键呢，不花1分钱，材料家里厨房都有。你能刷到这条视频，真的是难得的缘分，不知道是积了多少福报才有的机会。不管你愿不愿意给我点个免费的小红心，我都毫无保留的把这个宝藏方法教给你。做法很简单，取小半个白萝卜，洗干净，切成薄片，放在碗里，加上几块冰糖，再切2、3片生姜丝，一起放进锅里蒸熟就可以了。蒸好以后，喝碗里的水。如果你咳嗽时痰是白的，比较稀，总觉得喉咙不清爽，有东西堵着，那就可以连着喝几天，能帮助化解痰湿。我的主页还有更多的养生妙方，欢迎大家常来逛逛，说不定就有您需要的。